上准备，5、4、3、2。到这边呢，要拍摄什么呢？就是我的新歌，无所谓，无所谓。当然呢，身边2位美女呢，都是我的 dancer。这位心如，我是佩萱。记得期待我们的新作品哦。美美的春风吹过面，不免令着人心碎。阮煞驶去已经定去的 KTV， 一个人唱嘛是可以自由的歌声一直吹。之前有来过这个地方？有，我上次是录那个合唱。无所谓，爱情像以为。偷拍你的偷拍。出啥物，拢嘛可以，无所谓，无所谓，爱情像一笔，阮已经免疫。然后我们这个场景呢，就是跟我们好姐妹一起来喝下午茶、吃面包。然后为什么呢？因为呢。姐妹作伴的时候呢，你会觉得任何事情都无所谓。我刚摸的时候想一次，居然是软的，是真的吗？这是海绵，这是软的。哦，做的蛮像的。热了一天，辛苦大家。这咖呢要拍跳舞的部分，所以真的很期待说大家能够一定要支持这一支影片，我的新歌无所谓。阮煞驶去已经定去的 KTV， 一个人唱嘛是可以自由的歌声一直。闺蜜们都有很，可见大家非常的有爱。这次呢，我们所准备的就是我的新歌、新单曲，全新的哦，叫做《无所谓》，无所谓，无所谓啦。所以呢，这次歌曲哦，我是挑战还蛮全新的一个感觉，就是有唱，然后又在上跳。我右边这位美女呢非常重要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心如是帮我编这首歌曲的这个舞蹈老师。想问一下心如这次的感想？我觉得看到她今天成功的突破，我非常的开心。你很棒。好，谢谢我们老师，真的我们练舞练蛮久的啦，所以呢，希望大家一定要支持。那当然也要感谢我们的佩萱。很开心，我这次能以舞者的身份参与这次的 MV 的录制，对，然后也很荣幸能跟心宇合作这样，对，谢谢佩萱还有心如。那当然我也很开心，因为真的从头到尾呢，其实我都蛮紧张的，因为真的是一个全新的挑战。那当然呢，希望在场所有好朋友有看到影片的人啊，都可以来支持心宇，然后支持我们3位。这是真的是非常全新的一个不一样的感觉，要送给大家，无所谓，无所谓，期待哦。好了。